这个疫调如果掌握得很精准，把潜在的感染源能够全部都清出来，那疫情就会控制住。所以这个部分希望朝这个方向再努力，我们会继续观察。那大家来打，今天机场回来的有多少人？对，第一班的11点半经过来是38个人，这一班是48个人，然后他们还在机场，那还没有回报说在。民航局局长有回我，他说他可能嘛就是把这个距离拉开，我们可能在原来的一点这班可能延后50分钟，可能时间就多一点来，就希望说在那个在顺畅起来比较充足的时间可以来那个过桥，就是提醒大家，好像23号开始就是要提前上车，更要提早到机场去做筛检。像早上这一班38个在松山。30个是安徽的，3个相亲的，是啊。那这一班的话48个，所以这那班是甲板机，所以平均的话是白线比较，因为是很晚大家才能去。那我们当然是希望说，如果没有线上做筛的，那个量是有减少，可是现在大部分还是那个安徽的，对，那个有下台看状况。如果台湾看到降到2%，甚至6%的话，其实安徽这边到14天以后还要不要再筛？到时候也可以配，再考虑。反正看着，我们看疫情状况再做。稳断时间。对，再检讨。没有必要再对，就看热闹。那冰波就比较壮观，就是这他就是到处乱跑。就他去台湾就到处乱跑，所以说，如果说譬如说，到接下来只有新北市有案例，其他没有，那我们10点筛就筛新北市，有去新北市不要再筛，对，去，那没有去的可能就不愿再筛，哦，就是说，因为那个地方已经没有案例了，可能机会就少，所以这个区分嘛，就是也随着疫情的变化，我们再做微调。